好，鬼妹今天有昨天吧，还是今天去拍？昨天。昨天去拍照。嗯。拍什么照？毕业纪念册。嗯。哦，我们是幼稚园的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这边手上啊，是谁的？我的。之前哥哥，前年还去年？去年啦、啊嗯。去年拍的，你看，哇，哥哥。这个是我们不要看。毕业证书，你看这个，好帅的小船长哎，拿一下。好大，我要看。很大本啊，来哥哥拿。哦，就是那个时候，那个每次中午睡到一半，他就叫我去拍。对，你看哦，我们慢慢翻，看我们问鬼妹有没有跟哥哥拍的一样，好不好？没有。没有吗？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哇，这个是这个没有。我们的阿兵叔叔。这个没有。的袁思琪老师。思琪老师园长，还有感谢思琪老师，滚哥最爱滚哥的美秀老师。哦，我还以为这是别的老师哎。对，然后美秀老师还有园长、演员主任，还有最那个对滚哥最和蔼可亲的思琪老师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滚哥那时候好可爱哦。好，我们往下翻。好。这是滚哥的所有的同班同学，然后在下面。放下思琪老师。好，这个。好，这拿着哦，这是这一次拍的风格。你们那时候有拍船长航海探险家，所以那时候那个摄影师是希望你扮什么？他就是摄影师叫我扮什么就扮什么。他那时候叫你拿这个救生圈哎、嗯，还有那个船长的帽子，让你变成是水手，对不对？那你们有拍水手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好，我们换下一页。可能太早了。换下一页。我后面，哇，这个也没有中国风，这个我没有拍，你们也没有拍中国风哦。嗯，哇，我也很期待滚妹她会拍出什么样的那个照片。这是中国风哎，你们穿这个就是像以前早期中国他们在过年的时候，很多小朋友会穿这种中国风的衣服哦。嗯，还有这个扇子上面有那个扇子上面那边有那个古诗，对不对？请下一个，还有吗？没了，没了，就这样子，没有了。他没有。好，下一个，这是探险家。这个衣服是谁的、啊？嗯？怎么会有恐龙？这衣服是谁的？不知道。他给你们穿的吗？应该是哦。我记得应该是他给我们。对啊，你这个照相机是真的可以照吗？不行，哦，装饰用。就是我们在下面看的那个的时候，有人说上面有恐龙的大便。啊，恐龙大便有吗？你们现在应该看不到。对，还有一个是放大镜哎，你们有穿这一件吗？没有。没有哎，真的每年的风格不一样。然后下一个，哇，这个是读书人的博士哎。这个有拍，可是呢是不一样的服装，也不是这样子的，是提着书跟拿着书跟拿着包包跟拿着铅笔。哦，是哦。所以是他们是滚哥，他们是拿这两个对赞跟那个微笑的，然后跟着书这样照相，还有维尼熊，维尼熊是博士。那这是什么？哦，铅笔，好大的铅笔哦。我有大铅笔。你有大铅笔，所以你有拍一样？没有，没有一样的服装。我们再看下一个。哦，小这个我有拍，可是不是一样的服装。不一样服装，因为也没有这个东西。哦，它的小变成叉子，小小厨师长，这个是勺子，跟这个有点像菜刀，有没有？超可爱！哎，这是真的鸡蛋吗？我觉得应该。这个面包是真的还是假的？那是披萨，一看之后就是玩具。这个啊，这应该都玩具的啦，还有鱼啊。因为是幼儿园的时候全都忘记了。我们都忘光了，这都去年的啊！你看，哎呦，哥，我只记得我快毕业了。哥笑得好可爱哦。对不对？厨师长，我看一下最后还有吗？哦，就小时候美好的回忆啊，超可爱的。哎呦，这个，这谁呀、啊？这小美女跟你一起照相哦。这谁？他们小时候啊，哥哥从小班、中班、大班，他的马吉哦，你看有没有？嗯，郑源啊，还有你自己马吉啊，少农啊，这是谁呀、啊？还有丽米面啊，哎哎。他的同学啊，他叫什么名字？吕什么？忘记了。我也不记得他。哦，吕元健。吕元健，他生日，你看滚哥生日，超可爱。我想吃那个蛋糕。你看那个阿兵叔叔跟阿兵叔叔准备大的那个大的蛋糕给大家一起吃。来来来，一块下一页。没了没了没了。
好，这是哥哥的毕业纪念册，超帅的哦。那我们什么时候才来？我们也很期待啊，到时候再拍给大家好不好？看跟哥哥的有什么不一样，好吧？那分享到这边，你会很怀念吗？怀念对不对？对啊，那跟大家拜拜，拜拜，期待你的哦，下一步。